那些和他有共同经历的人，从中寻找线索，回到洞穴获得魔法。在一个女孩的录像里，他得到了答案。他看到女孩的计时器上不停闪烁着符文，和当初黑单上的一模一样。他将符文整理出来，写在一道门上。奇迹发生了，女博士质疑的把手放上去，门后突然发出刺眼的亮光。接着女博士开始石化，还来不及呼喊，就化作一堆灰尘。而男人并没有惊恐，似乎都在意料之中。当他跨过门框，随即消失在门框之中，他终于又来到了神秘洞穴。几十年过去，巫师已经没有多余的力量镇压其他恶魔，男人轻易就拿走了恶魔之眼。恶魔雕像开始坍塌，化作一缕缕黑烟，依次汇入魔眼之中。魔眼得了神经似的冲击男人的脑袋瓜子，并不是要他的命，而是和男人融为一体，变成他的一只眼珠子。获得恶魔之力的男人十分强横，巫师也不能伤他分毫，反倒是被他轻松打倒。他终于可以实现自己的夙愿了，那就是手刃自己的父亲和哥哥。一场悲剧在所难免。光头走进办公室，告诉大家他要杀了老子，说完他向父亲走去。哥哥